再来是嗨，强运的你，能量满满，强运陪着你。这对第一个运，第一个运强运陪着你，你得到强运，恭喜啊！强运是第一个运哦，哦，这是强运妹就对了，好，强运强运 Vivian OK 吗？啊，我们现在旁边他们对着你念还行。可以哦，可以。那我们接下来这位是小姐叫云婷，云婷，嗨，云婷，青鸟飞到你身边喽，好运旺旺来。请问一下，青鸟为什么是旺旺？青鸟可能是啾啾啾旺，啾啾啾啾旺，啾啾啾旺。好 ，Hello， 幸运的你，祝你一直被幸运青鸟眷顾，幸运满满。所以这是满满云就对了，没错。好，满满云，这是幸运，幸运云。我们在旁边那边稍等一下，我们俩合照。第三位，哎，梅亚叫做日本的哦，四个字，鱼鳍的分身。好，来，鱼鳍分身。嗨，鱼鳍分身，要天天开心哦，青鸟就在你身边。Hello， 好运的你，相信自己，好运满满。好，这是好运鱼鳍就对了。对，来三位，好运跟幸运跟强运，来三位，我们跟他们一起合个张照片，好不好？一起啊，一起，三位一起在前面。好，这就是一个奥运标签，好不好？五环奥运标章。哎，请问一下，你们怎么会是一个这样斜的这个状况？哎，两位，不是，尽力两位在后面，好不好？然后你们三个在前面稍微蹲下来一点，然后把卡片打开一些，好，安尼在哈。哎，卡点啊，安尼，而且开心哎。啊，卡片可以打开啦，卡片可以打开，打开，打开。哦，打开看看那个强运、幸运、好运，五环运连连连啊！非常谢谢。哎，你们要抱一下，要一下干嘛的？我也好惊讶，来吧。哎，你们不要抱完玄宇之后就跑下去，我们古老板说爱我嘞。So sweet 的嘞，哎呀，这么幸福是不是？好，不要什么什么，两个人再抱一次，来来来，请回座。好，我们在里面呢，就知道说我们其实默契很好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不可以要求大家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下你的什么一些比较私密的东西，还是什么？